姑娘若喜欢莲子，我命人摘好送到姑娘房中。施小姐，我正好也闲来无事，自己拔拔莲子玩。施小姐，你尝尝，这是莲心茶，清热去火的。劳烦你这些时那么照顾我，我就仅以此茶聊表谢意。多谢江姑娘美意，此乃奴婢分内之事，江姑娘无需客气。不知我此番闯下大祸，可有牵连到侯爷？姑娘不用胡思乱想，侯爷即将这府中最好的客房安排给江姑娘，江姑娘安心住下养伤便是。上次匆匆一面，我还未来得及向侯爷道谢。其实说起来，我也该向侯爷郑重拜谢，不应再过多打扰了。等侯爷忙完了两国和谈，自会派人送江姑娘去徐州投亲。徐州是我信口胡编，我还要去找林俊花，绝不可再耗在这儿，须得想办法离开。施小姐，我闷在这儿也好多天了，实在是无趣，你可否帮我找点乐子？施小姐，这庆康的纸鸢果然与众不同，我一会儿去院子里放放可好？嗯。太好了！江姑娘，纸鸢。舒小姐，你说这侯府森严庄重的，挂个纸鸢在上面也不成体统，我去把它摘下来啊！不行，江姑娘危险！江姑娘，这太不安全了。没事，我在家里3天上树2天上房，都是小事。果然想逃，守卫竟如此森严，恐怕得寻其他门路，绝不能让那没脸猫知道我还活着。江姑娘，没事吧？没事，侯爷左臂受了伤，还不是上次为了救你受的伤。舒霞，对不起，我都不知道，上次还麻烦你为我药。只是皮外伤，不值一提。江姑娘无需内疚，你也是受害者。若不是我非要去凑热闹，也不会被那个没脸猫盯上，连累侯爷受伤。早知道我刚才就不攀高了。舒霞，去内务院领罚。是。他为何要受罚？侯府自有侯府的规矩，他未照顾好客人，得应受罚。是我非要攀高的，和施小姐没有关系。她日日照料我的衣食起居已经很辛苦了，若再因我受罚，我实在过意不去。舒霞，还不谢谢江姑娘？多谢江姑娘。对了，方才姑娘说，那个没脸猫，就是躲在树上不肯见人的那个小贼。那不是没脸猫是什么？外面风寒，进屋喝杯茶。
江姑娘，江南名茶，尝尝。多谢侯爷。这茶是银子的味道。江姑娘若是喜欢，在下命人给你多准备一些。侯爷不用那么客气，我尝尝鲜就行，反正多了我也喝不惯。侯爷试试这个。这是？此乃莲心茶，是我采侯府池中的莲子心所烹。救命之恩，当衔环以报。我身无长物，只能借花献佛，报答侯爷的救命之恩。裴某从未喝过如此沁人心脾的茶，也许久未见过像江姑娘这般直爽率真的人。侯爷也是我见过最平易近人的大官。在下向江姑娘致歉，那日是在下莽撞，未看清楚便下了重手，害姑娘受伤了。侯爷，是我自己倒霉。再说了，我也害你受了伤，我们俩扯平了。姑娘放心，我一定会抓到刺客，为姑娘讨个说法。侯爷，我那日没有看清他的样子，不然说不定我能帮到你。无妨，我听树侠说姑娘还有亲人在徐州，不如这样，姑娘先安心在我这儿养伤，等伤好了，我派人沿途护送，定保姑娘周全。我就是一个乡野丫头，怎好劳烦侯爷如此挂心？如今我伤已好了大半，是时候该告辞了。我明白姑娘的意思，可是姑娘的伤还未彻底痊愈，还是先安心在侯府住下，等伤势稳定了再做打算。看来在没找到那没脸猫之前，侯爷不会放我走的，那就只能以后再寻机会了。说来可惜，我在家乡的时候，总听游上说起，说靖康最多美景、美食、美人。可谁曾想，我刚到了这儿，便遭此大劫，真是晦气。想出去走走？让侯爷见笑了，我这人就是闲不住。但我也知道，现下不该乱跑，免得招了那刺客的眼，惹火上身。还是低调点好。姑娘若是想出去走走，倒也不难。过2日便是在下休沐，我陪姑娘出去走动走动，可保姑娘安全。侯爷政务缠身，我还是不耽误侯爷的时间了。不如你派一个不太忙的侍卫大哥跟着我。我看上次那个崔大夫，他就挺好的，他身材雄伟，孔武有力，他就可以。那就如姑娘所愿。多谢侯爷。侯爷，这江姑娘果然不会武功。从坠落的反应和谈吐气息来看，确实没有武功，只不过身法要比平常女子更灵巧一些。那她当真没有看到刺客的特征？我一一试探过，她应该真的是被那个刺客吓到，什么都没有看到。如此一来，天下之大，我们要找的刺客岂不是大海捞针？明日你与子明陪她上街走走。那这样放她出去，岂不危险？她心性纯良，但有些小聪明，不易被掌握。她既然想走，那我就顺水推舟，引蛇出洞。好，这份合约的细则，我会派人快马送回魏国，请圣上定夺。不过如有牵延的话，还望裴侯多多包涵。滕公客气。请。哎，对了，裴侯，你捉拿刺客之事可有进展？你说他在和谈大典上这么一闹，滕某的属下很是忐忑，连和谈的心思都淡了。一切皆为滕公的安全着想。明白。
滕某向来倾慕庆康之风流荟萃、诗书鼎盛，尤其是城东的于公祠，据说还留有于大师的手迹。滕某也是向往已久，可惜成不了形。裴某定会早日将那刺客缉拿归案，不让他扫了滕公的雅兴。那就有劳裴侯了，恕不远送。滕瑞正着急找机会去于公祠寻于大师的手迹呢。滕瑞已经上钩了，让我们的人做事。我们还打听到，裴衍在揽月楼订了个雅间，说是向那丫头赔礼道歉。看来裴衍费尽心力救他，也没有问到自己想要的。如今大张旗鼓，定是料到了我如若知道那丫头没死，定会现身把她给杀了。那丫头一心想逃，又怎会乖乖赴宴呢？少主，你可有何计划？评说，搜寻一下芳林院的湖边，那丫头从水路潜入芳林院，必定会留下什么线索。啊，是。今日闲来无事，便也随行。江姑娘不会介意吧？怎么会？能和侯爷一起同游庆康，是我的福气。姑娘放心，今日连同长风卫都是为父打扮，很是低调，不会有危险。侯爷费心了。原想着先离开那守卫森严的侯府，还特意挑了个好对付的文弱书生同行。哎，果真没那么好跑。前方便是揽月楼，揽月楼的大闸蟹还有菊酒闻名天下，不如今夜就由我做东，请江姑娘尝尝庆康的菊蟹宴。什么菊蟹宴？我看是鸿门宴。这揽月楼啊，依水而建，站在揽月楼上就可以将清辉河的夜景尽览眼底。我正愁无路可逃，有水，可不就是我的指阳道吗？江姑娘，好，那有这种好机会，肯定得多吃2只螃蟹。今日就敞开心，好好吃喝，好好玩乐。好。江姑娘，是否想家了？我还是头一次听到这么好听的曲子，听得我心里沉甸甸的。这首曲子诉的是多年战乱给百姓带来家破人亡、流离失所之苦。原来如此。哎，弹这么晦气的曲子做甚？来个欢快点的。就是，爷花钱来这儿可不是听你哭丧的。小丫头片子，活腻了你！这儿来的都是些文人雅客，二位大爷莫不是第一次来这等高雅的地方吃酒，不懂得端肃庄重、慎言持己之礼？这什么人啊，如此无礼，真是丢人！